哦，我的喵喵们！睡觉的样子。享受按摩的样子。想吃东西的时候，正常小猫。上来，上来！瞬间明白，泥石流小猪。你要上来吗？他现在只是想让你丢出去，他要去捡，你知道吗？它会像狗一样。对，他像狗一样去捡。嗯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看到没有？对啊，真的像狗一样去捡。放松的样子。举头举脑举尾巴，9月是小猪猪，能吃能玩能干饭，全世界的小猪猪。9月你真的好像一只猪哦！天哪，9月沉迷睡觉的居居。